为了推广台湾观光，F4 的成员之一朱孝天跟观光局合作，到台湾的各个角落来拍摄纪录片。而朱孝天还展现了他摄影才华，推出了摄影展。昨天首播吸引了上百位来自于各国的粉丝，大家都是花了大把的钞票。更有日本粉丝大喊说，希望朱孝天娶她回家。冲浪板和一台相机 ，F4 的朱孝天和观光局合作推广台湾之美，纪录片首播更是吸引了上百位来自东洋的粉丝一睹偶像风采。朱孝天，来自各国的粉丝清一色都是女生，别看他们一个个看起来害羞，但每个人消费力惊人。像这位已经38岁的日本粉丝，为了朱孝天来了台湾8次，每次消费相关产品6万日币跑不掉，就是要引起偶像的注意。焦点居我。除了把台湾之旅剪辑成纪录片，朱孝天这一次还推出自己的摄影作品，要给其他的 F3 好看。像我最早摄影的时候被笑，然后我练瑜伽的时候也被笑，然后我练太极的时候也是被笑。我练瑜伽的时候，他们说我是娘娘腔，我练太极的时候也被笑，说我爸爸都还没打，你去打。那对啊，但是我也还是就是做到了。单独代言，朱孝天表现不输其他 F3 成员，但粉丝想要看四人团聚，恐怕还得再等一等喽。